我受够了。怎么了嘛，老婆？这日子我一点都不想过了，跟你在一起生活太苦了。苦会到头的嘛，我们会好的嘛。我随便找一个都比你有钱，我走了，我不过了。你不能这样子啊，不能说我穷就走嘛，你不可能要去找有钱人嘛。我就去找有钱人，以我这个姿色，我肯定会找到有钱人的。我们共同努力，我们也会变成有钱人的呀。还要共同努力，人家都已经努力好了，我只过去享受生活就好了，我还要跟你共同努力，我有病吧我？那别人的是别人的，你为什么要去享受别人的呀？那我能享受就行了，我管谁的呢？反正我就是不想跟你在一起自苦。我们这也不算苦嘛，就干一点农活而已嘛，你不要走嘛，老婆。那也苦，那也没有钱花，跟别人都不用干这种苦力活，直接就有钱花了。你不要那么拜金嘛。我们一起好好奋斗，一起好好过生活，平平淡淡的才是幸福嘛。我都跟你在一起自古几年了，你还说我拜金，你自己没有本事。你这不是拜金吗？啊，你看我们还有个小宝宝，你这就要走，你怎么对得起他呀？你走了他就没有妈妈了。我给他抚养费就行了啊。还给他抚养费？我走了。我不要走啊，我不要你的抚养费，我要的是你给他母爱。我没有母爱，没有钱，连爱都没有。不要总是张口闭口都是钱钱钱的，行不行？我们一起好好生活，一起努力赚钱就有了嘛。没钱就真的不行啊！你看我们家房子都要倒了，我们还起不了。现在没有倒啊，现在还能住的呀。就是要钱，你没有钱，我们努力努力就可以起盖到一个好房子了嘛。那你自己努力吧啊。我要走了，我不想跟你一起努力了，回家了。谁要跟你回家？你自己走，我不想跟你过了，不要来找我，我走了。不要走啊，老婆。你自己好好过吧，你。怎么能这样啊？不能抛下我们呐！哎呀，老公，老公，怎么了？哎，我不是你老公，我们已经离婚了，你回来干什么？我们复合吧。怎么复合？你是离我远一点，不要过来啊。我想跟你复婚。你不是去找有钱人吗？你怎么现在又来跟我复婚呢？我是去找有钱人了，但是人家对我一点都不好，什么都让我做，我在人家那里就像个保姆一样。我早就说了让你好好跟我一起生活，你去找人家有钱人干什么嘛？你过去肯定是不好受的呀，你去用别人的钱啊。我知道错了，我说了，我让你跟我一起好好奋斗，一起赚钱，我们也会变成有钱人嘛。但是你现在回来，我还能要吗？你说，你已经去，哎呀，我都不知道怎么说了。不要拉我，不可能，不可能复合啊，不可能复合，你不要回来了。孩子需要一个完整的家，你就当为了孩子跟我复合吧，我求你了。你现在才知道孩子需要一个完整的家啊？早时候你怎么不知道啊？现在孩子和我都已经习惯了没有你的日子，你现在回来有什么用呢？没什么用了，啊！我想跟你赶紧走，不要再来找我了，我求你了，让开，不可能的，滚吧，你滚吧，我求你了，我现在一点都不想见到你啊！你让我见到你，我就很恶心。人都会犯错嘛，你就原谅我一次嘛。哼，你现在的这个下场都是你自己自作自受，关我什么事啊？赶紧走吧，不要过来了。不要再来我家了，这里已经不是你的家了啊！早的时候让你好好跟我一起生活，你不好好跟我一起生活，滚吧！现在不稀罕你这种人。